昨天，关于10天前便一直在热搜上的施柏宇、张一凡吻戏事件，又迎来新的反转。张一凡一方忽然放出了两人加戏的争议片段，疑似在回应男方之前的声明。事情的起因是他们在上个月的28日播出的综艺《一拍即合的我们》中，有一段男主饰演者施柏宇原本吻脸女主张一凡的镜头，但他却在录制过程中擅自改成了吻嘴，因此引起轩然大波。而此事更为深远的意义还在于引起大众的另一个关注焦点，不少男演员在拍戏过程中打着艺术的名义假戏真做，到底是不是性骚扰？事件的男主角施柏宇也因此受到了质疑。早先他几年前因为出演了爆款电视剧《想见你》的男二号莫俊杰迎来关注，那么他会因此塌房吗？一，曾凭借《想见你》大火，比2000年出生的女演员张一凡大4岁的施柏宇名气要大一些。他是台湾人，2016年因参与10璀璨之星选拔而走上演艺之路，走红后他的家境被扒，疑似富二代，理由是施柏宇毕业于台湾的贵族私立高中维格国中，学费不菲。但由于他的性格非常内敛胆小，还曾在读书期间遭遇校园霸凌，直到考入一科大学一切才结束。而比他小4岁的张一凡家境也算优渥，因为自小便学习武道，还早早接触了钢琴、电子琴、古筝等乐器，为进演艺圈做准备。2016年施柏宇便出演了 VR 题材网剧《电竞纪元》正式出道，张一凡则在次年以专业第一的成绩考入北舞芭蕾舞系舞蹈表演专业。当时的两个人都不知道几年后他们会因为一档节目引起热议。施柏宇的长相虽然不算帅气，但是却因阳光的笑容和松弛的演技成为校园偶像剧的人选之一。他的成名还算顺利，因为很快便遇到了悬疑爱情剧《想见你》，饰演男女主角的朋友莫俊杰。尤其是在诠释莫俊杰的内向羞涩时，施柏宇的感染力真的很强，哪怕当时已经23岁，但是演17岁的高三学生也毫不违和。原本以为施柏宇会借着《想见你》的东风成为台剧的新晋演技扛把子，未来可期，但没想到的是他忽然因为和张一凡的临时加戏事件陷入争议。张一凡比施柏宇出道晚了几年，曾因参加《武道风暴》节目被时代峰峻相中，顺利签约。那之后他便获得了经纪公司的力捧，首部作品就是周冬雨和易烊千玺主演的电影《少年的你》。张一凡在片中饰演了陈念的同班同学胡小蝶，出场只有几分钟便因受到校园霸凌而跳楼自杀。虽然他的戏份不多，但是却是片中的影子式人物，因此也给人留下了印象。之后的张一凡又先后上了《身临其境》《创造营2020》《我就是演员》等热门综艺，还因此加入了女团组合硬糖少女303。尽管张一凡的营业非常频繁，但却因为缺少代表性的作品名气一般。今年7月13日，张一凡加盟的演员搭档研习进阶真人秀《一拍即合的我们》顺利开播。顾名思义，这档节目主打的就是让青年男女演员在观众的见证下学习，完成提升演技的最终目的。节目组还青睐陈乔恩、谢娜等做导师，而学员也大牌云集，包括阿娇、张雪莹、欧阳娜娜等等。施柏宇和张一凡都在其中，两人之前曾在《创造营2020》有过合作，彼此认识，因此再度重逢时便直接自动组合了。二，因善加吻戏要糊。没错，一拍即合的我们虽然是演技养成类节目，但是整体制作上却会给人一种恋爱综艺的感觉，也因此一开播节目便受到观众的群嘲。而播出的这一期有争议的节目中，施柏宇和张一凡搭档要一起还原最好的我们的片段，节目组还安排了一个男主亲吻女主脸颊的戏份来增加氛围感。没想到在这个片段中，施柏宇在未曾和女演员商量的情况下，自己将亲吻练脸颊的戏份改成了亲嘴。而这个片段之所以会受到大家的关注，是因为张一凡在接受这个吻时略显紧张不安，尤其是身体僵直后倾，手部也有明显的隔离动作，
拍摄结束后，连导演都发出疑问：难道你们已经注意到我没有发出 cut 的声音，而是再次尝试了吗？施博宇对此却格外放松，甚至还沾沾自喜地问：没想到吧？并当众问张一凡：介意吗？尽管张一凡也笑着打趣，但明眼人一看就能感觉到，他这是在尴尬地掩饰内心的慌张和不满。也正因为女演员的反应，使得不少女网友共情气愤，直接怒骂施博宇太下头。事件开始发酵之后，先是一拍即合的我们官微回应，称大家都是在专业的前提下完成拍摄的。施博宇的经纪公司也在沉默了9天之后发布了一份声明，称其不存在擅加吻戏的情况。不仅如此，他们还公开了剧本的截图，透露其中确实显示了男生冲动的在女生的唇上轻啄一记的情节，而在张一凡方最新放出的剧本中却没有男方晒出剧本的吻戏情节，也就从侧面说明了施博宇放出的是一轮剧本，并不是最终版。对于双方各持一词的罗生门近况，网友的反应也挺有意思，甚至有人怀疑这都是节目组的炒作，到最后恐怕观众都是 play 中的一环吧。当然也有人力挺男方，认为他有点惨，演个吻戏还要分只准吻几次，演员花絮里吻好多次的不是很正常吗？不过事实上，虽然演员本身确实应该在拍戏过程中全身心地投入剧情中，配合对手演员完成各种对手戏的表演，但这绝对不代表男演员就可以随意为了引发对方的真实反应不提前沟通并做出擅自修改剧本的决定，这是不专业的，也没有尊重对手女演员。要知道演戏是合作，绝对不是一方的独角戏，如果是这样可以随意为私欲改剧本，女演员就太被动了。而纵观娱乐圈中类似的打着拍戏为艺术献身的名义骚扰女演员的情况太多了。三，男演员们的为艺术献身。20年前一部《倚天屠龙记》热播，观众除了为张无忌、赵敏、周芷若的故事着迷之外，也会记得陶虹饰演的纪晓芙和张铁林饰演的杨逍也有过一段孽缘，剧中两人还有一段看起来并不美妙的吻戏，甚至被许多观众称为童年噩梦。后来坊间传闻拍摄前的剧本中两人并没有吻戏，而是张铁林临时起意，甚至还在中途伸出了舌头，使得对手陶虹非常惊讶。如果说当年的陶虹并非顶流，没有躲过皇帝专业户的咸猪手，那么当同样的事出现在杨幂身上也一样无奈。2013年因和郭敬明合作小时代系列电影，使得杨幂一夜之间再提咖位，但这并不代表她就不是弱势的。在一次宣传节目中，杨幂被郭敬明袭胸不说，她还在舞台上公然多次拉她的裙子，非常不雅观。而拍摄《亲爱的翻译官》时，对手男演员黄轩也在一段拍摄花絮中被发现摸杨幂的大腿。不仅如此，和李某峰合作《怦然心动》时，两人一段面对面的戏份中，男方居然将手直接放在了杨幂的胸部，此举也直接导致两人传出绯闻，还有人怀疑杨幂出轨。而李某峰并不是初犯，2013年他在与女演员李沁合作电视剧《千金归来》时饰演了一对郎才女貌的情侣，但没想到的是，在一场双方因成功拉到合作后庆祝的镜头时，男方居然把李沁抱起来，还开心的上下大力抖动了一下。李沁感受到之后，面部表情马上就不自然起来了。同样的是发生在他和王大陆合作《狼殿下》时，两人有多次吻戏，但在一场摘星博王决裂又重逢的壁咚吻戏中，王大陆的表现便受到了质疑。两人之后一起录制综艺节目，被主持人要求表演一段情侣戏，王大陆当众就从背后抱住了李沁，还将自己的下巴放在对方的肩上来回摩挲。但是虽然王大陆的反响很投入，但反观李沁却一脸无奈，也因此引起了观众的不适。离谱的剧情也发生在王小晨身上，当时他和男演员张翰合作拍摄了《东八区的先生们》，两人的几段对手戏都令人感觉到油腻又窒息。比如张翰故意将自己拉女演员内衣做成特写动作，被怀疑不尊重女性，
而且更要命的是，这个镜头毫无意义。而在双方一段吃饭时暧昧互动的戏份中，他甚至直接用双手托住对方的胸部，明显到女方的衣服都被捏变形了。根据网友的声巴，张翰袭胸的作品可不止这一部，早前他和张钧甯合作的《温暖的弦》中也有类似的动作，已经成为八五花头部艺人的赵丽颖，早年拍摄《楚乔传》一场被狼咬伤的戏份时，忽然被周围的某男性群演袭胸，但本着敬业精神，他当时没有发作，而是默默忍着把戏拍完。赵丽颖的做法其实和大多数女演员一样，以上的几位女星在面对对手男演员手脚的不老实时，基本上都选择了默默忍耐，但他们忍耐并不代表这种做法就是对的。诚如今天不断发酵中的施柏宇、张一凡加戏事件，如今女方也免不了受到一些网友指责，为了红炒作自己。而不管到底今天的事件是综艺主创班底默契的一次炒作，还是男女演员私下没有沟通到位的结果，对于内娱而言无疑是一件好事。如果施柏宇就此塌房或影响了演艺事业，也算给所有想要借着拍戏的名义开有女对手的男演员们提个醒，保持好风度才是敬业的基础。